都会在的。我们还要到国舅大道逛街。哇塞，国舅大道！每天早上大半人都会在上学路上等着我，都不时找砸我，也是要送 lunchbox。他以前也是这么对我的。他在说这里头号霸凌者。是的，他就像一部电影里的恶魔。不管你做什么，不管你多努力，就是不能超过他的国家。我家里有一百条裙子。嘿，大家快过来！她这个新来的女孩，等等叫什么来着？旺达和昌吉。和昌吉，哈哈哈，这么奇怪的名字。是波兰的。波兰。马丁，我想你会喜欢白色蕾丝那件。